那在耄耋老人的眼中，爱情是什么样的呢？也许是一日再难晨，忽然已经转眼半生的陪伴，或是始于心动，终于白首的坚定，更是朝夕分秒、细水长流的奇迹。今天是农历7月初7，在七夕节里，我们一同到山西太原去听听爷爷奶奶。哎，还记得你们俩第一次见面是什么个情景吗？我记得我唱了一首歌，桂花开放心门，桂花要等贵人来。我说一见钟情嘛，可一见，我说可以，这个是真拍，你不是我像城市里头都打扮呀，看见朴素清静的人吧。他在政法大学追的人多，我那时候大辫子可长了，他说看少我的辫子。你们一起过七夕吗？大孩子出生的时候，我们过了个七夕节，在太原的迎泽公园上的人，说什么话了吗？记住一句话，咱们这一家还不错吧？还记得爷爷当年送您的第一个礼物吗？中国青年和山西青年，因为那个提高这个文化学习青年先进的实力。我送过他一个纪念品，他我自己做的那个钱包，绣的花，我在我们村里是数一数二的姑娘，家里个外老人还没有说彩礼，我们村都笑话我，这不但没多有，一点儿也没有。好像没多想过这个爱情，但是的话，好像是挂记的吧。只要能看见他，心里就放心了。该扔的就扔，该燃的燃，过了就完了。金婚的时候，老伴儿写了一段：“咱们本是不相识，千里良缘一线牵，隐隐相随50载，伴侣生涯。”苦中甜，你不在了，我现在剩我一个人了，我想你也不顶用，所以我就干脆把这个包袱卸掉，保重好我的身体，给孩子们少增加点麻烦。我那会儿常出差都是他管，他们没有任何原因。最困难的时候呢，就没想到分离，这个就是想到我们怎么克服这个困难。他对我挺好的，他对我是白瞎的。今年87了，我再多活几年，我再看看社会怎么向前进步。